文竹的根是烧肉之根，想要养好它就得先养根，不妨往盆里扔一团保险丝，根须肥壮，叶绿且细。这团保险丝在这里的用处是预防文竹积水烂根，具体是什么呢？其实就是丝瓜络，将老过头的丝瓜晒干后，剥掉外表层就做成了丝瓜络。接下来将它切成小段，塞在花卉盆底，加上营养土后，就可以给文竹上盆了。用上丝瓜络有什么好处呢？这还得从文竹的根系说起。文竹的根是烧肉之根，所以土壤必须疏松透气，并且还有一定的保水保肥性。用纯原土养文竹是行不通的，因为透气透水性不够，文竹的根就容易烂，植株自然就长不起来。而丝瓜络疏松透气，利水性好，它丰富的维管束不仅能有效地提高盆土的排水透气性，还有一定的保肥性，而且埋得久了还会在盆土中慢慢分解，为花卉提供营养，这样平时浇水就方便多了。文竹养起来也会很轻松，根系养得好，长势很容易就旺，叶子自然绿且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我们的视频记得订阅关注哦，下期再见。